很多人买回家的蔬果习惯一股脑丢进冰箱，但专家提醒，有些食材其实更适合室温保存。首先，番茄、小黄瓜、甜椒在低温下会流失风味或变软，应尽量放在桌面或橱柜。马铃薯冷藏后淀粉会转化成糖，甚至产生有害成分，最好放在阴凉通风处，且不要与洋葱放一起，以免加速腐坏。洋葱也怕潮湿，冰进冰箱容易发霉，切片后才需要冷藏。酪梨则应在室温熟透后再冰，才能延长保鲜。制瓜、南瓜本身就能耐放，冰过反而加速腐烂。苹果与香蕉也适合常温，冰箱反而破坏口感。至于浆果，湿气才是最大敌人，建议未清洗前用纸巾包裹，再放透气容器冷藏。总的来说，不是所有蔬果都适合冰箱，根据特性妥善保存，才能兼顾新鲜与风味。